来，接下来邀请我们开心跟我们微微宝贝还有韵竹来合唱这首国语的这个好听的歌曲《树》，来和朋友的朋友秀。嗨，大家好，大家午安。树对你总是显得不在乎，是否我眼神总有几许淡漠？如果冷漠不在乎，是分离的理由。我可还想要让你走，还是惨烈回首？你给我依靠，仿佛总是爱我。你给我。真心真意与我同行，且共度白首。谢谢。感觉是不是很棒？超棒的！对啊，那我们的开心博是不是第一次尝试这样三个人一起合唱？对 对, 对，而且这首歌是这个大家耳熟能详的一首歌，那这是老歌，我们的节目当中新歌、老歌都 OK 了，对、哦、对不对？我们新歌我们也能唱哈、哦，对，尤其我们的阿姑
追星族啊，没关系，他点新歌，我们跟他唱。对呀、啊。你我知，恁老的新的拢无要紧。我们老少咸宜啦，对不对哈？对、啊。哎、欸，这是非常感谢。童叟无欺。也非常感谢我们的薇薇宝贝哈，一直这样的挺运足。谢谢。他今天也带来好吃的这个摩阿吉呀哈，让大家在这个现场可以吃到这个甜甜的这个摩阿吉哦，大家都黏在一起，感情越来越好，越来越棒，对不对哈？然后真的是在这边哦，哎，先这个预祝我们的薇薇宝贝，他这个眼睛真的是不好，所以这个唱完今天这个节目，他要再去做检查，检查把眼睛好好的把它治疗 ，OK？ 好。哎，因为现在都看荧幕都看不啥有啦。这是、欸、我是国语，除非这个国语老歌熟耳熟的歌才能，无、你若新歌有，但是还把旧歌那真个看无啦，哈、哦，对不对？真的、啊，祝你这个一切顺利，好 ，OK， 谢谢我们的薇薇宝贝。来，听完这首歌之后啊，听我们的编歌啊，跟我们的这个妹妹啊、哦，妹妹要来唱这首《套秋风》，来和编歌的来欣赏。